诸位核桃 Life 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何森宝。每次我在国家博物馆古代中国展厅里进行讲解的时候，通常会站在北京猿人复原像前，问来访的观众还有同学们一个问题，那就是北京猿人跟我们今天现代人之间有什么关系？通常来说，这些观众会给我这样的答案，说啊，北京猿是我们的祖先，我们是从他们进化而来的。其实呢，不仅是观众会给我这样的答案，那些来访的同学们也会给我这样的答案。严格来说，虽然这件事儿还有些争论，今天上海复旦大学分子人类学实验室给出的结论是，北京猿人和我们现代人之间并没有什么关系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北京猿人他的生物学分类是直立人，所以其实现在正在收看这个节目的朋友们，你们体内并没有流淌着北京猿人的血。北京猿人生活在距今70万年前至20万年前，大家可能不知道70万年是一个什么概念。我这么跟大家说吧，咱们经常会说中华文明上下5000年源远流长，但是北京猿人生活那个时代，如果跟我们中国历史相比的话，就相对于我们中华历史从开始到今天不停的轮回140次，这相当于北京猿人和我们今天在时间上的距离。今天如果大家走到国家博物馆古代中国基本陈列的第一部分，在一开始就能看到一个1:1的成年男性北京猿人复原像。大家只要观察一下那个北京猿人，你就可以看到，和我们现代人相比啊，北京猿人他的眉脊粗壮，吻部前伸，没有前额和下颚，样子呢长得很像猿，所以被称为猿人嘛。北京猿人，尽管他被称为猿人，但是他们已经可以用双脚站立行走，双手已经可以讲出来使用工具了，这是人和动物之间的一个很大差异。北京猿人体格非常强壮，肌肉发达，这足以说明他的力量很大。但是他们的力量能大到什么程度？有一个细节在这跟大家分享一下。美国的人类学家曾经写了一本书，叫做《龙骨山冰河时代直立人传奇》。在这书里头，他们提到了一件事儿，他们发现啊，北京猿人的骨壁厚度，说头骨的骨壁厚度是咱们今天现代人的2倍厚。后来美国学者呢就对这个现象进行了解释，他们认为啊，之所以北京猿人头骨的骨壁很厚，这是定向选择的结果。在旧石器时代早期，北京猿人那个时代，当然呢，北京猿人和北京猿人之间也经常发生冲突，他们在发生冲突的时候往往会用尽很大的力气去打击对方的头部。当然呢，在这种激烈的搏斗之中，凡是那种头骨骨壁不够厚的个体，往往就会被打到颅脑损伤，要不然颅骨骨折。这种伤在谈不上任何卫生条件的旧石器时代早期，往往就意味着死亡。可是呢，那些骨壁够厚的北京猿人个体，他们的头骨因为很厚啊，所以呢，他们可以承受更大的打击，在搏斗中他们往往可以成为幸存者，最后呢，他们就成功地延续了自己的血脉，他们的后代也继承了他骨壁很厚的这个特点。久而久之，在这种定向选择压力之下，北京人的骨壁就更厚。所以大家可想而知啊，他们生活在一个力量为王的时代，谁拳头大，谁力量强，谁就可以成为生活的主宰。每次讲到这儿的时候，有很多中学生就跟我说哎呀，他们特别想成为北京猿人，那首先力量很大，然后自己的这个护甲又很高，只有他们揍别人的份儿，没有别人揍他们的份儿，别人打他没事儿，他还手给人一拳，人家就倒了。于是呢，他们特别想成为北京猿人那样。我对他们说，千万别，同学们，北京猿人虽然他的力量很强，而且呢防御很高，但是成为北京猿人你一定会遇到很多困扰。首先值得一提的就是北京猿人头部的解剖结构并不好，他本来就已经没有前额这个位置了，眉毛再往上是没有脑门这个位置的，再加上他的骨壁很厚，往里边又更加占用了头腔的空间，所以这使得北京猿人的脑量只有今天咱们现代人的2/3左右。这造成了一个更加严重的后果，就在于北京猿人他的脑力是有限的，说的庸俗一点啊，就是他们不够聪明。在旧石器时代早期的时候，当时他们作为人类竟然还有天敌，在旧石器时代咱们北京附近生活着一种猛兽叫剑齿虎，大家知道什么样吗？剑齿虎就是北京猿人的天敌，经常说早上北京猿人出山洞打猎，晚上没回来死外边了，让剑齿虎在外边吃了。作为人类还有天敌啊，这混的实在是太惨了，有天敌这就够要命的了，再加上生产力水平低下，经常吃不上饭，再加上没有文化概念啊，北京猿人光着屁股不穿衣服，再加上没有任何个人卫生的概念，这一切都使得北京猿人的生活极度困苦。困苦到什么程度？有学者曾经做过推测，
那就是平均每100个北京猿人里头，大概只有一个人，1%的比例可以勉强活到50岁。北京猿人的平均寿命14岁。14岁是一个什么概念？初一和初二这个年纪，他们这个年纪在旧石器时代早期的时候，都已经进入生命中的最后阶段了。生活在旧石器时代早期的话，其实有非常非常多的学生是活不到初一初二这个年纪的。可能小学2年级的时候就被剑齿虎叼走吃掉了，小学3年级的时候吃了脏东西，然后窜稀窜死了，很有可能。当然呢，我还想跟他们分享一个震惊的事实，那就是我88年生人，今年已经28周岁了，但是我还没有孩子。其实我这个年纪，在旧石器时代早期的时候，北京猿人那个时代，我都可以当爷爷了，28岁当爷爷了。为什么？因为过早的生育实际上是对残酷环境的一种妥协。这个逻辑非常的简单而直白，那就是今天我能生赶紧生，明天我能不能活着都不知道，我先把我的血脉传递下去，然后我再坦然的接受命运。尽管北京猿人生活的这么困苦，但是呢，他们作为直立人，其实还是有一定的创举的。那就是在旧石器时代早期的时候，他们逐渐逐渐的学会了使用明火。火对于人类来说意义非凡，因为在使用明火以前，人类是生食肉食的。生肉特别难以咀嚼和消化，而且还会面临很多寄生虫和疾病的问题。所以呢，有学者推测，那个时代北京猿人在使用明火以前，1天24个小时中，不得不至少拿出12个小时用来咀嚼。但是在使用明火以后，人类消化过程中一部分就在体外以非常高效的方式进行了。这当然促使了北京猿人的身体和大脑获取了更多的热量，促进他们身体大脑进一步发育。但是诸位，就到此为止了，到此为止。因为北京猿人使用自然能量的极限大概就到这个层次了，大约在距今20万年前的时候，北京猿人这种古人类开始逐渐逐渐地消失在东亚地区。那么这种古人类他们去哪儿了呢？或者说他们最终归宿是怎样的？其实目前为止，北京猿人的最终归宿这件事在学术界尚无定论，有些学者推测，可能是在旧石器时代晚期的时候，地球的气候突然发生了巨变。这使得北方更加寒冷，南方更加干旱，北京猿人呢可能是逐渐的灭绝于气候突变。当然呢，还有一些学者推测，也许他们是在寄生虫和疾病的困扰之下，逐渐的走上穷途末路。当然，今天还有一些学者相信，北京猿人之所以最后在东亚地区彻底消失，很有可能是因为在我们脚下这片土地上，又发生了更加可怕的事情。